如果放下真的那么容易，谁又会纠缠沉睡的过去？爱情最折磨的不是别离，而是记忆还停留在原地。你给我哭哭笑笑一出戏，最后还不是痛苦变无情。虽然这一切已没有意义，世界却从不带我的记忆。世界再也没有你，我只能一个人守着孤寂，不再相信缘分会有奇迹，都怪自己爱你太过入戏。当爱的世界再也没有你，那些回忆我该如何也不再哭泣，我会跟自己说声对不起。